各位喜爱高尔夫的朋友大家好，欢迎透过博斯高球频道来欣赏2024年松柏岭 TSPGA 锦标赛。今年的长春年度大赛呢，再度的回到南投松柏岭球场，那为期3天的赛事，9月11号到13号在松柏岭来举行。那这也是时隔5年之后呢，松柏岭球场再度的冠名赞助、这场 TSPGA 年度大赛。我接手到今年应该是第8年，要迈入第9年、最大的改变是整个球场的那个样貌，还有它的从会馆到卖店，到球道，到整个整体性 的那个改变、已经让大家可以说刮目一新。而且是非常非常的进步很大啊！这个要从8年前开始，对我们球友的一个承诺，让整个高尔夫球场在这几年的努力下，整个球界对我们都是有目共睹，不敢说是一流的球场，可是我们往那个方向在走，经营的方向是抓得很严的，就是希望以诚信这两个字，对当初我在竞选这个高尔夫球场董事长的一个承诺，所以我说到做到，一直往这个方向走。所以当初经营的方向、经营的理念、种种的承诺，一一都有实现，这是我最。对我们的球友，还最重要的就是对我们的会员，所谓的会员就是我们的股东，我们公司是产权制的，所以这一点我时刻都没有忘记哈，也对他们的承诺，所以还是往这个方向，对他们的承诺一步一步的在改变，一步一步的在提升，这一点我非常的重视的哈，所谓的承诺等于是一个诚信，等于是一个目标要达成。球场最大的特色是我保持很好的树种，而且它的树木是非常多，而且是蛮有年龄的，而且现在哈还在持续整个在加强，这一点。就是留给我们的球友，留给我们的会员，留给未来的来打球的一些朋友哈，让他们有觉得说这是一个非常有类似森林的球场一样，而且是一个环保，没有农药的一个球场，一个健康，一个有挑战性的一个球场。刚开始是针对公益，所谓的慈善传承啊，对我们南投偏远的小学有一些帮忙。刚开始是这个理念，所以从我接的时候到现在已经办了第7场和第8场了哈，所以中间也有办这个锦标赛哈，但是慈善的比赛。或是公益的比赛，是对我们这个社会有一点点帮忙，贡献一点点心力，这个是不一样的心态哈。但是办锦标赛，这个是对我们哈，我们因缘际会，当初因为是卢老师哈，还有翁永田老师他们的认识，所以才有今天。办这个锦标赛，总共已经应该是办了2场锦标赛或3场锦标赛，因为这个是对我们职业长春职业选手老师们一点点回馈啊，因为他们的辛苦，他们为了高球界的推动，我们有能力一起把这个是奖金比较高的一个大奖赛啊来。奉献给这些老师，因为他们对球场也蛮照顾的哈，对球场整个经营的理念都蛮支持的，所以一直以来，我想有机会还是会延续下去。我希望是球场是一个可以比赛一流的球场，也可以比赛大型的赛事，也可以兼具
环保，哦，环保还有一些减碳节能的一个功用，未来还是往这个方向走，未来还是一直延续到我们做公益的心态，哦，我们的目标还是会结合整个球场，不管是公益也好，不管是我们的营业也好，都会朝这个目标而走。好了，这个礼拜呢，在松柏林所举行的 TSPGA 锦标赛，那在前两回合的比赛结束之后呢，是陈元居暂居领先，而连入森的则是暂时居次。那今天呢，9月13号比赛是进入到第三回合的赛事。首先看到这是在第二洞的汪德昌他们这一组还包括有许梦兰、林立宏还有林建斌。哦，蛮漂亮哦，这个球呢放在旗杆旁边是一个非常好的 birdie 机会，而林立宏呢在国林左边长推杆过来，速度也是满满哦。然后上来再补一杆，这个礼拜呢在松柏林这边的天气状况也是蛮不错的。对呀，在前两天呢也都有不少的球员呢打出好的成绩。这球从启动下方推上来，当然也是有点上坡。王德昌在其中右下方的位置，在你左边哦，这个球力道够，准确的进到洞内，抓下了这一支 birdie。王德昌是高于标准杆两杆，而另外林建斌呢，这是他的第五杆喽。哦，结果球呢打到洞又弹了出来 ，bogey 也没有进洞。对呀，在这洞呢是吞了一个 double。徐梦楠非常漂亮的第二杆，对，在这个第二洞呢同样也是抓下来 birdie。 这一组呢包括汪德昌包括徐梦楠呢在这个第二洞呢都有 birdie 的进账。谢颖生第三洞球到左边的位置，而另外这边曾国昌的进攻角度应该是比较好一点，没错，连旗杆呢是插在左边比较前面的地方列位置。在车道前的长草打上来，嗯，这球控制的也是相当好。哦，加油哦，那黄永清这边在打的话是他的第四杆了。哦哟，结果这个球呢也是比较右边打到树了，所以再切进来坡度蛮大的哦，这个球呢是刚好进到果岭而已。第五局的 birdie putt蛮好，哎呦，差那么一点点。这球头后边，他头前的下边，记下着。然后上来再补进这一个 par， 前三洞呢都是打 par， 叶伟志正三的成绩。啊，另外黄永清，这是他第六杆喽，不够，七杆。等一下，在这洞呢是一个 triple。啊，另外曾国昌的 birdie 机会还不错哦，能不能？可以。田永博也这洞是抓下这支 birdie， 回到高于标准杆三杆，庆生的 par putt。庆生的目前也是正三。刘进胜前两回合表现也是还不错，好喽，嗯，
在节目上方的位置，今天旗杆也是插在较前面的地方，这是在第六洞的三杆洞，李文德。短一点点，方向对哦，但是短一点点并没有能够上到尾顶。再来则是52年次的吕文德，两位吕文德呢今天呢被排在同一组，当然两位吕文德呢在最近的比赛表现都相当好。同组呢还有林吉祥，打得蛮高的哦，这个球距离如何？好像是比较右边，比较右边，距离差不多了。那59年次的吕文德呢，从果岭前推进来，不错，嘿嘿，哇，这个球从果岭外推进来，准确的进到洞内，抓下了今天的第一支 birdie。而前面是有吞下两个 bogey， 而52年次的吕文德呢，从其中上方这边推回来呢，抓左边后半段是下坡，不过速度也不快。林吉祥力道不错哦，不错，不过还是短一点点。今天前六洞是打了5个 par， 不过前一洞的五杆洞呢是一个 double。 至于卢建顺的 birdie 推杆呢，抓紧左边，哎呦，不够力哦。目前卢建顺呢是负一，第一洞是有抓下一只 birdie， 原则再把这个 par 收起来。原则目前则是正四的成绩。下一段节目继续为各位带来2024年松柏岭 TSPGA 锦标赛的第三回合战况，千万别走开。